海螺的空间站，怎么去招船的地方？出慢车，看这个绿标，电梯，把电梯去大厅，去大厅直走，看这个特别。 往这走，这个电梯，这个层，上机。中间这一层，上面是医院，下面是生活圈，去中间这一层是当飞机的，然后直走，出来之后这有个，从这里走，从上面也能到，其实。 从这里近一点，直走，直走，这里有卖吃的，卖盔甲武器的，还有卖吃的，你直走就行。直走，然后右边，看到这绿箱子，顺着这走。刚才那哥们又找我直走，然后这里往这转，然后再直走。 到了大厅之后右转，跳一下，在下面看到没？就在下面，下面就是招船的电脑。然后它这个机库，就每个机库下面还都是一个战斗区呢，把任务列表也能接。 对，比如说这个机库的最后一个是12嘛，那个12，它里面是那个有不是进火区的，里面有任务区的，可以在里面掏枪打架，任务里也能接。常规雇佣任务里面，你像这种的，看到没有？它给你标了哪个空间站的，这个空间站是机库13可以，这个派罗3 L4的这个。 不，CHMAT 这个站点的机库13里，还有这种的也是，这种什么玩意可以投钱，也是机库的，这是机库11的，这是哪个站呀？这是啊，在这个站 ORBRT 这个站的11号机库，我抽的还挺高的。 几万，还有些这些地面站的，这些地面站的任务挺多的。那里面那个机库里面，就最后每个站的最后一个机库里面还能补充什么呀？还能补充弹药什么的，弹药手雷的呢。那没事在里面打 FPS 搜箱子。